这一年的王一博感觉变化挺大的，昔日的酷盖，帅炸天的拽，如今不知道怎么回事，人越来越低调，反而返璞归真一样，变成了奶盖，总给人一种小大人的奶萌反差感。提及王一博，貌似快成为国民偶像的既视感，可是在大部分人眼里，不是爱豆，反而是一位上交给国家的男人，成为了我们的门面担当。这一年看了王一博3部电影，从文艺片到军旅片，再到街舞，全然3种题材，3种不一样的人物，也逐渐和王一博本人脱离开，再加上公开的舞台逐渐减少，我们显然忘记了爱豆模样的王一博了。不知道为什么，每次公开场合出镜的王一博，酷盖的模样下，他的模样看下来还是自带奶乎乎的一面，眼神中的柔和更加重了这份奶萌的感觉。难道是小肥腰的错觉吗？我想很多人应该跟我一样，感觉转型电影圈的王一博逐渐通透起来，人也越发的低调，不喜欢出镜，出来也是急匆匆的那种，有种赶着下班的节奏。都说王一博有点社恐，其实是慢热，他的那种拘束感不过是看到太多人的簇拥后产生的一种自我保护，才会步履匆匆。做了演员的王一博变化真的挺大，他开始享受生活，体验不一样的生活和角色，也会从不一样的角度去看待事物，所以人的眼神不再是那个清冷，多了一份世间的人间烟火。很多人说，如今新晋流量更新迭代，貌似都有意无意之间模仿王一博，可是看下来没有可比性。比流量，王一博的底盘很大，如今走的还是国民度路线，无论电影还是电视剧，观众与日俱增，粉丝底盘庞大不说，购买能力直接阻拦了王一博的商业价值，一骑绝尘用在他身上，恰如其分。同时有个奇怪的现象，那就是很多新晋流量95后的小生们，很大程度上都不敢对标王一博，没有任何的可比性，反而自讨没趣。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提及王一博，都说这一年下来，王一博话题度越来越小，提及他感觉越来越低调。可是口碑发生了扭转，除了夸赞声也就没有别的了，因为王一博用作品证明了自己，演技的提升，口碑的飙升，作品的出彩，品行的认可，再加上他走的路线显然跟其他人不同，多个圈层的发展让人无法媲美。哎呀，怎么说好呢？这是夸不完的节奏，你要说不好，只能说我们王一博为之付出多年打造的酷盖形象，结果被自己一年整下来给弄丢了，活脱脱变成了奶盖。怎么办？戴着墨镜坐在秀场上，帅得一笔，结果拿下眼镜，对着镜头浅浅一笑，秒变奶盖。自己还不知道的吧？他那上过热搜的奶标很会抢镜，怪谁？明知道有镜头，还是会啃着手指，嘟着嘴，偶尔萌萌哒盯着一处发个呆。虽然在意料之外，但在情理之中，王一博又一次营业了。说是意料之外，是因为在7天前，王一博才刚刚在自己的短视频平台上发布了自己的运镜戴帽视频。令大家震惊的是，那不是广告，单纯的是王一博的营业。也就是从11月12日开始，粉丝们知道王一博每年一度年底冲 KPI 的日子终于到了。说是情理之中，那毫无疑问，既然是冲 KPI， 那王一博可不得加快速度营业了。于是王一博一则3双眼睛的 emoji 搭配着自己闪光灯对镜变装的视频就出炉了。这次还是粉丝们久违的自拍照，的确给了大家一份惊喜。王一博的粉丝一向是素10个月保2个月，这才短短1周的时间，王一博就已经连续营业2次，勉强还算得上有2个自拍了。果然独属于王一博粉丝，年底的快乐是其他人所想象不到的。只不过王一博这一次视频，除了给大家看自拍之外，还有另外一个亮点，就是他身上穿的 T 恤上那硕大的 LSU 的 logo 谁都看得到，但 LSU KZ Racing 限量版常规版型 T 恤意可是不同，那是 LSU 把对车队表现非凡实力的决心印在限量版 T 恤上，同时纪念品牌与 Mercedes-Benz AMG 车队携手出战第70届澳门格兰披智大赛车，以 LSU KZ 童装系列为创作灵感 T 恤，在牛仔蓝主色调上加上星星元素， KZ Crew 小熊与其伙伴的渐变色印花并燃，有燃烧的小海鸥与 LSU Racing 标志相当亮眼，充分展示对车队的支持。都知道王一博前一段时间在珠海考取了自己的赛车驾驶证，随后就开启了自己的特种兵式感行程，而王一博在赛车上的天赋绝对是极高的，一般人需要花费3天的时间，王一博仅用了1天多的时间
就拿到了驾驶证，并且是满分获得，可想而知他对赛车的喜爱与天赋俱在，这是十分难得的。而王一博穿着这样一份限量版 T 恤，拍摄自己的营业视频，既是对自己代言的品牌 MSU 的支持，又能够表达自己对于车队的支持，绝对的一举两得。而且依照王一博冲 KPA 的速度，恐怕下一个营业视频就已经在准备了，让我们期待着王一博下一次营业吧。从11月12日至11月19日，足足有7天的时间，想来这一次王一博要冲刺的 KPI 数量不算多，毕竟他曾经有3天之内连发2条视频的战绩，那一年他要补的作业可实在是太多了。但今年不同，今年的王一博毕竟是有3部电影上映，前期虽然没有营业自拍，但好歹发视频的数量还算可以。想来下一个视频也差不多是要1周左右才能出炉了，猜一下下个视频是什么呢？温克3部曲的独立纪录片导演顾陶，在面对主持人采访自己时，亲口诉说着自己在奥鲁古雅森林里与程耳导演的相见。下午他们在奥鲁古雅的森林中一直待到太阳即将西下，把酒言欢。奥鲁古雅森林、程耳导演这2个关键词一出，网友们真的不难联想到，导演是为了自己的新作人鱼进行取景布置，尤其是此前王一博还晒过自己在乌兰哈达火山之地公园的照片，距离奥鲁古雅史路部落仅有20个小时的车程。那么当初王一博应该就是与导演一起前往的奥鲁古雅森林。有曾经前往过奥鲁古雅森林的网友诉说过自己对这座森林的感觉与世隔绝。从网上的一些资料中，大家不难看出这座森林的魅力所在，这里有着中国最后一个驯鹿部落，有着很多漂亮的驯鹿，神秘而又有魅力，景色也是有着超脱于现代都市的奇异莫测，自带玄幻气质，好似精灵可坠落。如今全网对于电影人鱼的进展情况都是未知。此前乌镇戏剧节中，黄磊老师就曾经说过程耳导演忙着在剧组拍戏，故而会出席戏剧节较晚，那么他拍摄的作品是什么不言而喻。但与此同时，这部电影全网没有任何消息，不仅粉丝们不知道王一博究竟有没有进组，就连狗仔和代拍都无法得知。无论现如今这部作品的进展如何，但基调已经定了，毫无疑问这会是一部文艺片。那么奥鲁古雅森林也会作为其中的重要取景的出现，不敢想象程耳导演将会在这座森林中有着如何展现森林美感的镜头。作品的简介是在大兴安岭腹地，一个近乎与世隔绝的青年与一个中年男人和学习艺术的女大学生之间的交叠人生。虽然从简介上看，我们无法得知具体的人物走向，但毫无疑问，这个与世隔绝的青年大概率会由王一博饰演。那么这个剧本是真的有与王一博身上气质相符的那个味了，毕竟王一博身上有一种又冷又纯真的气质，非常符合与世隔绝的人物基调。而取景的是在奥鲁古雅森林的话，那王一博在这取景地中还不知道的好看成什么样子呢？无名已是绝唱，难以想象人鱼拍的镜头的有多美。在奥鲁古雅森林已经固有的景色中，那片土地就已经是又美又与世隔绝的代名词，仿佛最原始的大自然，充满着活力与生机。而这份活力与生机的来源，就是那漫天的森林与林中的驯鹿，不含一丝人工掺杂的气息。我们期待着电影人鱼的早日开机，希望能够在2024年的电影院中看到这部作品。但实际上，也许这部作品早就已经开机了，演员们也在进行拍摄中，谁知道呢？毕竟当年王一博参演无名的时候，也是被黑子们嘲笑足不出户，没工作在家抠脚，但实际上人家还就是靠这部作品提名了金鸡奖最佳男配角，等着吧。